位好，我们现在在台中大肚山，靠近清水的鳌峰山的山头上，那我们看到穿背心的呢是威震营造呢，他们呢在这个富裕区呢进行志工的服务。那今天呢在种树。那其实呢，我们这个富裕区是在2020年的时候就设立了，在这个地方大家很难想象，在5、6年前。这个大鼠草是跟我一样高，然后你看到的这个场景呢是大鼠草原哦。我们进来都要砍草，而且呢是这样，真的是叫乘风破浪哈。那但是呢，经过了这5、6年，我们的志工的努力，然后接力的来进行这些富裕工作。那你看到我这里这一棵呢是狗花椒，然后呢这一棵三黄麻，这一棵三黄麻在这边来我们看一下这里三黄麻，然后呢我们种了这里呢这个是狼芋然后还有后面呢这里这一棵是软毛柿那我们呢在这个地方还有种植这个是乳花树，这个地方呢种植了超过100种1000多棵的树苗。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的场景怎么了？大鼠草不见了，我们看到地上大鼠草不见了，因为呢这个森林呢的树叶呢已经密集到呢光已经被遮住了，这个草已经退掉了，森林要回来了，而且呢甚至于说下面呢还开始出现了第2代的野生的树苗了。那我们非常感谢呢这几年来所有的伙伴的协助，然后呢接力的进行。那我们这里呢，还有包括了像赤叶归阴、降真香、小梗木姜子、香楠、大叶吊章，都在这里面。那我们呢，一起努力呢，将大肚山的森林重新恢复回来，终结经过了将近半个世纪的火烧山，透过了森林富裕，就可以终结我们火烧山。森林富裕是火烧的终极的解决之道。谢谢大家，谢谢。